同学们，看看这个环境啊，水这么好，一个游泳的人都没有，很想游。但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水温，看见没有？这个18度不到啊！这种情况呢，精神非常想游，对不对？但是肉体说冷啊，冷，不想下水。这种情况该怎么办？我教大家一个方法啊，我们可以骗肉体，好不好啊？我不下水，好，我不下水，我只是去换个泳裤，然后出来溜达一下，好不好？这种可以吧 ？OK， 没问题，好，很开心啊，欣然接受，哎，你看这不就换好衣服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哎，走一走啊，溜达。哎，你等一下，不会走着走着让我下水吧？哎，走啊！哎呀，走一走多舒服啊！一个人没有，又在水边上，舒服。哎，你脱拖鞋是为什么？哎，你看，这都来到水边上了，对不对？要不游一下？能，试一下啊！游完之后很舒服的。能，要不这样吧，下去马上上来怎么样？马上上来，不游，继续游的，可以吗？要是马上上来的话，好像也没那么冷，对吗？对吗？那好吧，第二步呢就搞定了，是不是？下水。哎，你猜怎么着？就好像梦一场。刚刚下了吗？下了，有什么感觉吗？好像也没有。继续溜达。哎呀，舒服啊！哎，等一下，你不会再让我下水了吧？嘿嘿嘿，哎，先走。哎，那个小易啊，反正身上都湿了，要不游个50米啊？这么走跟这么游都差不多嘛，你看这个风往身上吹，难道不冷吗？是不是？现在下水应该还行。啊什么啊？这有什么的？真是。哎，你怎么就开始戴泳帽了？哎，我还戴泳镜呢。你怎么着？都已经湿了，游个50米怎么了吗？啊，真的要游吗？泳裤都换好了，都来到泳池边上了，泳镜泳帽也戴好了，就差这么一步，游一下怎么了？是不是？怎么样，还冷吗？有一点，但是好像也没那么冷。搞定了，继续游。